可是现在一万多了一杯的东西，可是我觉得我可以做，因为是可以很 systematic 的一样一样去做的。Before 我来之前，我很多东西做，我觉得我很多东西要做。Okay, after 这四天课程了，我觉得我更多东西要做。不过有一个好处，有一个很好的进展是，以前我很多东西做是我不知道如何开始去做，我开始要放弃了，因为太多东西我不可能做的。可是现在一万多多了一杯的东西，可是我觉得我可以做，因为是可以很 systematic 的一样一样去做，连很多 tools 都让我看到，原来我可以从不同的角度去看那一样东西一个问题。真的是很谢谢你们，真的是给了我，一个很震撼，然后很重新的在审视着自己的每一个问题，然后很有系统化的去一个一个的。我没有像我之前四天之前这样 boss。